大家好啊，咱们今天来修一部小米11青春的机器啊。小米11的青春呢，它有两个通病啊，一个是这个开键按键啊，这个键这条排线啊，这条排线特别容易断，造成呢按开键没反应，没有指纹啊，这是它的一个通病，更换一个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通病呢，就是不开机啊。小米手机故障千万啊，干 CPU 的好一半啊，这是也是干 CPU 啊，因为这个手机是同行发过来的啊。来之前呢说是不开机，然后他吹了一下 CPU， 能开机了，但是没有声音。结果呢，现在到我手里呢又不开机了啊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手机故障也非常明显啊。咱们就直接重做 CPU 就可以了。我们把手机拆下来，看到这上家啊，他把这个拆了，估计就用风扇吹了一下，然后呢也没敢使劲吹，咱们把 CPU 旁边的屏障裁下来，然后呢准备开始敲 CPU。好了，咱们现在把屏障多余的部分裁掉以后呢，咱们直接把 CPU 拆下来重新装一遍。咱们先除边胶，先把边胶除掉。除完边胶之后呢，咱们开始敲这个 CPU。Later。咱们把焊盘上还有芯片的锡，还有多余的胶呢，咱们给除掉。如果大家对维修感兴趣的话，想学习或者是技修的话，都可以联系咱们的客服啊。这个小米11青春的手机开机了啊，就是把 CPU 重新安装了一遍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功能咱们刚才也试了啊 ，WiFi 呀、插卡呀、照相啊、声音啊，我们都试了，没问题啊。这就是本期的视频的一个维修案例啊。如果大家对维修感兴趣的话，想学习或者是技修的话，都可以联系咱们的客服啊。谢谢大家观看。